次的项目推进得非常顺利，我决定给大家点刺激的。不来虚的，这个就是最好的肯定。江总监，这位是王女士，说是有重大项目要和您。王女士，我们这边请。你咋来啦？我得忙。什么重大项目？你的婚姻大事，就是妈现在最重大的项目。实际啊，你都快30了，要是再不结婚，妈晚上也睡不着觉啊。妈妈，你要是晚上睡不着觉，你就多看两集电视剧。嘿，我也是为你好啊。你不结婚，哎，谁给你买车买房买特丽娜呀？马上就过年了，到时候你大姑二姨都来催婚。我新时代的独立女性，自己给自己买赫莲娜的女人，到时候我带一堆红包回去，谁敢催我，我就不给他小孩。江总，看来您和这位王女士的合作谈得很顺利。不顺利，以后这位王女士被全公司封杀，可千万别再让她进来了。你就是江十七？你是？我是你的相亲对象，你妈让我在这儿等你。先斩后奏啊！你的情况我都了解，你是企业高管，一个月能挣不少吧？我刚被开了，现在工作也没了，吃饭都成问题。你要和我相亲是吧？那你能先请我吃顿饭吗？我以为你是个富婆，没想到你是个捞女。起来啊！小心。是他。你还没吃饭吧？我餐厅就在附近，我请你。好啊。哇，五菜一汤，哎，这么豪华。那你刚可听到了，我破产了，可没有钱付你哦。没事，这是我们餐厅的爱心晚餐，免费的。你人还怪好的。哦，这个好好吃啊。你人这么乐观又有才华，我相信你会东山再起的。谢谢你。哎，小心你袖子。那个，我还有事儿，我先走了。哎，以后饿了随时过来啊，全部免费。老板，咱们餐厅什么时候有爱心晚餐啊？从今天开始。喂，你家在哪儿啊？我给你送便当。我住万柳书院。这么高级啊？旁边的老破小。哦。哎，给你带的便当，一会儿趁热吃了。谢谢。哎，你们小区还真是卧虎藏龙啊，老破小还有人买这么贵的车。你喜欢这个车？这谁不喜欢啊？我妈。嗯，怎么了？看到我债主了。车在这儿，人呢？这周末有空吗？我请你看电影。有空。电影马上开场了，好冷啊，你再不来我就走了。不好意思啊，我来晚了。听你说你很冷，特意给你买了暖宝宝，还有你最喜欢的烤红薯，还有个礼物要送给你。同事推荐的，说女生都很梦想拥有这款黑绷带面霜，每天晚上帮你修护抗老，给你肌肤一整晚的休养生息，忙碌一天用晚上的时间好好爱自己。这个很贵的。这是我的一份心意，我也相信你未来一定会实现赫莲娜自由的。有件事我想跟你说。我先说，我喜欢你。你愿意做我女朋友吗？我愿意。江志奇，我总算逮着你了。你就是江志奇的债主，他的事儿就是我的事儿，有什么事儿冲我来。你谁呀？我跟他的事儿，你管得着吗？我妈。这是我男朋友。他是你妈。其实我还有一件事没告诉你。那车也是你的啊。江十七，少在我面前耍滑头，我才不信这是你男朋友。那我就让你信。这下我能睡着了。